看来你是个识货的人，看来你是个识货的人，有点眼光啊！慢慢挖它，慢慢挖。哇，这里还有根下来的，这边还有的，慢慢挖它，不急。这个不是吧？这个是杂树根吗？这个是杂树根吗？把它丢掉了吧？啊，全部一起卖，包括杂树根，这个跟杂一样的，跟藤都一样的，知道吗？跟藤都一样的，跟藤都一样。不要给它浪费，知道吧？啊，不搞杂树根不搞，搞那个搞假有什么用咯？啊，搞假没有用的。我们要是长期的生存，不能搞假。搞假不是我阿瑟的风格，知道吗？搞假我敢说不是我阿瑟的风格啊。搞假不是我阿瑟的风格啊，阿瑟不玩假的。搞假不是我阿瑟的风格啊，搞假不是我阿瑟的风格啊。这种杂树根你拿来卖它干嘛喽？哇，这个才是白白嫩嫩出来才是。知道吗？有，挖断掉了，我靠！有，挖错了，挖断掉了，丢！哎呀，挖断掉了，挖断掉了！哎呀，挖断掉了，可惜了，挖断掉了。我的最要紧，我知道的，知道吗？啊！必须的，收什么工？我是1小时，我跟你3秒，这个根都挖断掉啊，这个可惜了。这个你看到这个皮吗？根皮也是拉丝发响，看到吗？啊，弄下给你们看，什么叫做拉皮？拉丝了没有？拉丝没有？拉不拉丝？啊，可惜了，挖断了，也要切的。杜仲，这个是藤杜仲，在杜仲王当中，这王中之王，拉皮了没有？看这里看拉不拉？拉不拉丝？啊，会弹起来哦，够不够野？啊，什么叫藤杜仲？不拉丝那是蜘蛛网啊！真的是挖断，我要把它挖出来的，不能给它浪费。这个是杂树根，知道吗？搞那个杂树根，你们知道的。你回去看那个颜色不对，那个你就拿来拉皮，拉不出皮的话，那就是假的，知道吗？拉不起丝的皮。拿回去对，好货吧？啊，猪的都有，好货吧？懂得什么叫好货了吧？啊，真的是开玩笑。妈的，牡丹，你看。把它慢慢弄出来，看它根在哪里，看它根须在哪里啊？睇佢嘅根须就喺度啊！哇，又长回来，这个根须，横中破达啊，又长到这里来了，又长到这里了。啊！又长到这里来了。哎呀，
啊，准备败家了，不败了，这个我要慢慢把它挖出来，不败了，不败家了，这个。这种杜仲华败家我神了，很难找的。这杜仲很难找的，我还败家，我吃多了。这么难找的杜仲，我去败家，我不跟他神经啊。